2025年，咱台湾会成做超高龄社会，到时65岁以上的老人会占总人口2成遐济。不过法规却限制讲，社会主体敢若会使待12年，无考虑到老人的需求。台北市长朱万安答应要研究配套，安那汤圆是已经大声公布延长拍客的原则。台湾老大人愈来愈多，台北市是六都内底头一个进入超高龄社会直辖市。65岁以上的老大人是54,7380人，比率达到21.79%。议员议会质询时阵讲到，其中12万人无厝，甚至敢若1成的厝主愿意税厝予老大人。不过社会主体有极短年限，短满12年就要离开，要求市政府调整社会主体和长辈的比例，也甲取消长者极大的时限。65岁再加12年，几岁？市长77。你会把你家中77岁的老人赶出家门吗？会吗？不会。对，那为什么我们社会住宅要做这件事情？台北市长朱万安回应：12年极短年限是中央的规定，也答应会先研究相关的配套，会甲中央沟通。汤圆为了照顾长辈，虽然有12年的限制，不过原来有修正公布社会主体弱势身份，也甲高龄极短者属于延长原则，不过袂使换帮型。桃园市政府在今年的5月4号也有公布社会及经济弱势，包含高龄者的居住期限，是个案的实际情形在逐予调整。根据国科会人口推测，台湾1993年进入高龄化社会，2018年转为高龄社会，预估2025年进入超高龄社会，老年人占比率会持续提高，预估2039年突破30%，2070年达到43.6%。安怎让长者在地安老，也考验各县市地方政府的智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